上一世末日危机发生后，由于我没有足够的存粮，半个月后我就饿死在家中。伴随着早8的闹钟铃声，我猛然惊醒，抬头一看，头顶是熟悉的天花板。我抓起手机看了一眼时间，2025年6月2日，星期一，8点整。记忆如潮水般涌来，我确信这不是梦。我心跳加速，冷汗直流，莫非我重生了？既然老天给了我一次重来的机会，这一次我必须未雨绸缪，囤积足够的物资，和我的父母好好的活下去。说起来，一切似乎早有预兆。今年发生了多起异常事件。年初时，南边某个小国就爆发了一场大地震，随后就是席卷东方各国的强烈沙尘暴，紧接着又预言了岛国即将会发生一场毁灭性的海啸。可是没人把这个当一回事，直到1个月后，丧尸病毒突然爆发，真正的末世来了，世界陷入混乱，人们才意识到那些看似无关的事件其实是末日的前奏。我立即起床洗漱好，去公司办理离职手续。本来狗老板不想这么快让我走人，但一看我手里有他偷税漏税的证据，他只好答应了。随后我又马不停蹄地赶回租房，收拾好东西，找房东退租后，就去车站买了回老家的高铁票。办完这些后，我终于可以短暂的歇会了。我坐在候车室的椅子上，飞速地整理了手头上的存款，总共也才56389元。这些钱想要应付末世的物资需求显然不够，所以我打开了借款软件，迅速申请了最高额度的贷款。现在手头上有了近10万，我正思考着要不要借高利贷，但我立马打消了这个念头。上辈子我只在末日活了半个月，并不知道末日什么时候结束。万一末日结束后我还要还这些高利贷，那我这辈子就真的永无宁日了。上车前，我给爸妈打了个电话，告诉他们我今天回家，打算先在家休息一段时间。我是独生女，爸妈一向宠我，知道现在年轻人上班压力大，他们也没多问，只是叮嘱我路上小心。我爸妈都是农民，在家打理着一片果园和几亩菜地，虽然收入不高，但自给自足没问题。每次我回家，他们都会放下手头的活，专心在家陪我。这样一来，我就不用担心他们在末日前会出远门了。下了高铁，我在高铁站旁边的车站坐大巴回去，大巴只能到镇上。在等我爸来接我的这段时间，我在镇上四处转了转，提前考察了未来可以批发物资的地点。接着，我购买了一批装修材料，准备加固家里的门窗和院墙，确保安全。